能把杜比全景声抱回家的国产音响芬达 EGT500DA 把握想要打在评论区。这款音响是由条形音响、80瓦无线低音炮以及2个独立环绕音响组成，音质效果那是相当震撼。支持杜比全景声音效，拥有3D 动态环绕声场，无论我们刷剧、看电影还是玩游戏，声音就环绕在我们四周，沉浸感很强，赤裸裸的听觉盛宴。190瓦功率，9个发声单元，声音可以超大的同时还富有层次感。就算我们在家里看影院大片，声音也能解析得很到位。就比如我正在看到复联4，后面小兵打斗的声音也能听得很清晰。搭配 App 使用，有6种声场模式可以选择，无论你是听歌还是观影，又或者是玩游戏，总有一个适合你。除了支持无线蓝牙连接外，它还支持 USB、光纤、AUX、HDMI 同种5种音源输入。无论你是给电脑用，又或者是平板用，还是投影仪用，它几乎都能兼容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对你的音响不太满意，想要换一个的话，这款芬达 EGT500DA 可以考虑一下。